这一期最关键的、最重要的一步就是要找到挖机上的受力点位置，捆绑钢丝绳。如果操作不当，将会造成机毁人亡的严重事故，必须要经过多方面商讨研究才敢起吊。这个看着是头人的。先将钢丝绳绑在挖机尾部配重环上。后面的钢丝绳太过长，去掉了。接下来用前面的钢丝绳试起吊一下，能不能起来？经过试起吊失败了，重新调整加固一下。挖机大臂上的钢丝绳调整为4根同样长的，挖机尾部的钢丝绳也加上了。前后的钢丝绳加固调整完毕。起吊开始了。经过吊车司机师傅小心谨慎慢吊，危险的一幕还是发生了，后面的钢丝绳突然断了。钢绳受不了。起吊暂停，需研究方案，请关注下一集更精彩，谢谢。长按视频下方的点赞，给我强烈推荐，快来试试吧。